什么也不会，为的都是稻谷。哦，知道的。那个位置给我是吧？一顿丰盛的早餐开启美好的一天，为的都是用稻谷配谷壳跟那个大鹅料。来叫。我是森林中的布谷鸟，家住在美丽的半山腰。看太阳落下去又回来，世界太多美妙。蝴蝶跳着动人的舞。白色的就是21斤毛色。来叫。大鹅稻谷已经吃完了，这是今天给大鹅们准备的蔬菜，给它们疏通一下肠道，补充一下维生素。它的秘密没有人知道，美丽的白云悄悄哭泣，那是雨水的味道。清晨的阳光照大地，美丽的天空还有大
这几天在捡蛋的时候，每天都有鹅把那个鹅蛋压破或者踩坏了。因为现在抱窝的鹅越来越多了，很多稻草都被压折了，所以得弄多点稻草给它们。这样的话，鹅蛋就不会那么容易被压坏了。给他们加了新稻草，可能还不太习惯，一直站在旁边不敢进去。这些呢，就是水淋墙，打开后水管就会抽水上去，然后从上面往下淋。这边就是装的5台抽风扇，可以把对面水淋墙的水汽抽过来，这样就可以把里面的温度降下来。每一片扇叶都跟我手掌差不多宽，等会带你们感受一下全部风扇运转起来的风力有多大。每天都要清理水槽，要保持水槽每天都是干净的，因为鹅喝水会把水槽搞得很脏，所以每天都要定时清理干净，这样鹅才会少生病。把这些水槽清理完就可以把鹅赶进来了。来喽，赶鹅喽！隔那么远，风力还这么大，